手啊手袂煞，往事一幕幕亲像电影。有时阵为着度生活，就爱配合别人心声。一首歌唱甲心拢破，一日一句拢是拖磨，因为无人知我的心有我疼。谢谢沈怡君。好，请雅文老师来为我们做讲评。怡君老师好。怡君，你的故事也是让我非常的感慨。那我也经历了很多很多的个案，有很多个案跟你的个案都几乎相像。那看过了这些个案以后，你就会发现说，健康在福，你的苦会让别人知道自己福气，那是你的功德，你们讲出来就是一份善缘，这个善缘。所以绝对不要认为说我讲出来是错的吗？没有错，没对跟不对，只是说你想要分享的时候，我们就适时的来分享。所以你的分享当中加上了这首歌的味道，画面整个就展开了。所以这首歌特别有气口，特别有气味，而且你的歌声很有特色的，你肉声的弹性很好的，所以你今天这首歌的感情是有层次的，所以这首歌唱得非常漂亮。怡君老师好。其实你一站在舞台上面，我就觉得你的气势十足啊！哦，你唱歌的感觉，你的表现哦，其实我就觉得你的挥洒得很自由，整个舞台上你是感觉是很松的，很松。但是你唱歌的情绪的掌握又非常的好，像你的声音的使用，不管是高音低音，你的真的是很厉害的，因为你的声音属于很厚实的。其实这样的声音是有优势的，只要你能够好好唱的话，其实是很容易去震撼到人心，可以去吸我们的耳朵的，去多听你一点唱歌的声音。所以呢，我觉得你的有优先天的优势，就是你声音的特色是很棒的，在歌曲的诠释上也是很棒的。这是我觉得
你这首歌我是觉得是给蛮高的评价的，因为我觉得你诠释得很棒。谢谢老师。今天我觉得三位我觉得都有人生的故事，每个人在自己的歌曲的掌握上都掌握得非常的好。我觉得我很期待可以再看到三位在同台比赛。哇、wow.